那么你们这位 师兄呢，他最近他是很发心，那么他经常如果你电话摇到电话上，他听电话的多数是他，他在驻守公修会。那么他呢很发心，早期他也是跟这位谭师兄尿酸很严重的，他来到佛堂，我看着他，他包着那个 bandage 就这样走了。我说你什么事情？啊，他那时刚修，又修一下，又不修一下。我看他，但是他坐在佛堂。我说你什么事情？他说，我脚尿酸。哦，我就指着那个照片啊，你看这个谭师兄，他也是尿酸的。我就用回同样的方法告诉他，你发愿吧，一个星期两天，啊，就吃素，一个月两天吃素是吗？那么他就尝试。我说你要好这个。心灵法门能救到你，因为自有前科嘛，他就好了。那么有一天那个谭师兄上来我们公修会，就遇到他，我说哎，谭师兄你跟他说吧。啊，他就开始从发愿的这个次数，就是吃全素，现在他开始吃全素了。而他从不能遵脚，他开始发愿吃全素还是有痛的，这边不痛那边痛，这边不痛那边痛。我说你愿力不够，发大愿吃全素，他就发大愿了。然后现在他完全可以走，可以跪了。啊，这个就是一个见证了。啊，是同样的跟谭师兄尿酸的一个见证。那么最近他的岳父进 ICU 肺裂了，他的啊胃啊，对不起，胃裂了，因为太多 case 啊，有时不记得，他胃裂了，进了 ICU， 他的岳父。那么因为他有在共修会做功德，当然他的太太也有在修，一家两个人修，他就问我那么怎么办，很急。那时我记得是晚上十点多他打给我，我说没关系，他说有什么办法，我说就是根据我们心灵法门的许愿念经放生，但是放生需要到钱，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不需要，我就叫他发大愿，你发愿送给他的父亲108张小房子，那么在这么短暂在 ICU 怎么去念108张？当然我们共修会确实有一些同修结缘的自存小房子，自存小房子当然我们第一个选择就是帮有发心的同修，那么我们就跟他结缘40多张，应该是21张，那他自己也有念一些自存的，所以他当天晚上就烧了40多张给他的岳父。那么他烧了之后，他的病情有一点好转，然后之后他再问我还要怎么样更有效果。我说你把你所去马来西亚法会的功德跟你所在义工做在共修会驻守的义工的功德给你的岳父，那么他再去重新发愿，发愿之后他的岳父已经好了，出院了，你明白吗？所以这个就是证明他的功德有存在，他够的功德给他的岳父啊。所以这个是第一位同修，是有这个啊，我们再介绍另外一位